谁能想到，曾经含着金汤匙出生的飞行员，如今也逃不过被停飞的命运。据《三联生活周刊》最新爆料，东方航空在2024年突然提高飞行学员考核标准，导致至少89名正在培训的准飞行员被勒令停飞。这个数字背后折射出的是整个中国航空业正在经历的至暗时刻。让我们先来看看这次停飞风暴的具体内容。根据东航飞行技术管理部流出的一份内部文件，关于飞行学生 XXX 等34名停飞处理的函显示，仅在中国民用航空飞行学院就有34名2018级和25名2019级的养成生因未能在规定时间内通过2门考试而被停飞。而这还只是冰山一角，据知情人士透露，截至2024年12月底，实际被停飞的学员总数已经飙升至89人。更让人震惊的是，这些被停飞的学员可不是普通的飞行学渣。据了解，这批学员都是经过层层筛选、重金培养的精英人才。要知道，培养一名合格的民航飞行员，航空公司要投入至少200万元人民币，整个培训周期长达4-6年。现在好了，这些投资打了水漂不说，这些年轻人的职业生涯也被硬生生掐断。有业内人士透露，东航这次突然收紧考核标准，背后其实是在为即将到来的大裁员潮做铺垫。现在航空公司的飞行员严重过剩，很多航班都在亏本运营。与其养着一大批吃闲饭的飞行员，不如趁早让他们离开。通过挖掘更多内部数据，我们发现情况比表面看起来还要糟糕。根据民航局的最新统计，目前中国民航业的客座率仅维持在 65% 左右，比疫情前的 85% 整整下降了20个百分点。这意味着每架飞机平均有超过1/3的座位都是空着的，而维持一个航班运营的成本却1分都不能少。更触目惊心的是航空公司的亏损数据。知名航空业分析师王明在最新研报中指出，2024年仅东航、国航和南航3大航空公司的累计亏损就超过500亿元。按照目前的出血速度，如果不采取断臂求生的措施，这些航空公司很可能会陷入资金链断裂的险境。调查发现，停飞学员只是这轮寒潮的第一波受害者。据一位航空公司人力资源部门的内部人士透露，目前多家航空公司都在秘密制定裁员计划，保守估计2025年全行业可能会有 15% 至 20% 的员工面临下岗。光是空乘人员就可能会裁掉3万人以上。让这场危机雪上加霜的是，航空业的寒冬似乎还看不到尽头。摩根士丹利最新发布的行业报告显示，2025年中国国内航空市场的需求预计还将继续萎缩 10% 至 15%。这就意味着，即便现在采取最激进的人员优化措施，航空公司的经营状况在短期内也难以根本好转。而这次的飞行员停飞事件不过是整个行业崩溃的前奏。根据波音公司的预测，在疫情之前，中国每年需要新增3000名飞行员才能满足市场需求。但现在呢？据中国航空培训协会的数据，2024年全国航空院校的招生计划已经腰斩，而已经在培的学员中，至少有 30% 面临被停飞或转业的风险。谁能想到，曾经动辄上千元的机票，如今竟然比一张火车硬座还便宜。据业内知情人士爆料，近期多家航空公司收到口头通知，要求机票最低限价不得低于200元。这个看似普通的限价令，却道出了中国民航业正在经历的生死存亡之战。让我们来看看这场残酷价格战的触目惊心数据。据携程旅行网的统计，2024年第4季度，国内热门航线的平均折扣已经低至 2.7 折，部分冷门航线甚至出现了1折机票。
要知道，按照民航局的测算，航空公司的票价至少要达到5折，才能勉强覆盖燃油和基础运营成本。更让人瞠目结瀑的是，以北京、上海这条黄金航线为例，去年同期往返票价通常在2000元以上，而现在多家航空公司的往返票价竟跌破800元。一位航空公司高管坦言，现在每卖出一张机票，公司就要亏损200至300元。可是不飞又不行，航线一旦停飞，航权就可能被收回。这种自杀式的价格战到底是怎么打响的？著名航空业分析师李志强在最新的研报中指出，问题的根源在于运力的严重过剩。2019年到2024年间，国内航空公司为了抢占市场，疯狂引进了超过500架新飞机。但是需求不但没有增长，反而因为经济下行而萎缩了近30%。更糟糕的是，这些新引进的飞机可不是免费的。据波音公司的数据，一架波音737 MAX 的租金就高达每月40至50万美元。即使是在疫情期间完全停飞，这笔租金也得照付不误。这就意味着中国的航空公司们每年光是飞机租金就要支付近1000亿人民币。有意思的是，就在航空公司打得不可开交的时候，空管部门传出一个令人震惊的数据：2024年第4季度，国内机场的起降架次同比增长15%，但旅客吞吐量却下降了8%。用通俗的话说，就是飞机飞得更多了，但坐的人却更少了。更让航空公司们揪心的是成本压力。根据中航信的数据统计，2024年航空燃油的平均价格比2023年上涨了22%，但机票价格却普遍下跌30%至40%。这意味着什么？一位业内人士打了个形象的比喻，现在的航空公司就像是在开着法拉利送快递，越跑越亏。事实上，这种非理性的价格战已经开始吞噬航空公司的现金流。据彭博社报道，截至2024年底，中国3大航空公司的总负债已经突破8000亿元，而他们的现金储备仅够支撑3至4个月的运营。花旗银行的分析师在最新报告中警告说，如果票价继续维持在这么低的水平，到2025年年中，可能会有1/3的中小航空公司面临破产风险。更令人担忧的是，这场价格战似乎还在继续升级。为了抢占市场份额，一些航空公司开始采取更激进的策略。比如，某航空公司推出0元机票促销，号称只收燃油附加费；还有航空公司推出买1送1的促销活动，这在民航业历史上都是闻所未闻的。民航专家张明表示，现在的情况就像是一场囚徒困境，每家航空公司都知道这样打价格战是在自掘坟墓，但又不得不跟进。因为一旦有人开始打折，其他航空公司不跟进，就意味着市场份额会被快速蚕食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种非理性的价格战不仅损害了航空公司的利益，更可能危及飞行安全。一位航空安全专家透露，当航空公司的现金流吃紧时，很可能会在维修保养上动歪脑筋，比如延长部件的更换周期，使用廉价的替代零件等。这些都是非常危险的做法。路透社最新报道披露，2024年中国多家航空公司面临严重的债务危机，仅3大航空集团就背负超过800亿美元的债务，其中有200亿美元的贷款在2025年面临违约风险。先来看一组触目惊心的数据。根据摩根士丹利的最新报告，截至2024年底，中国3大航空公司的资产负债率已突破 85%， 创下历史新高。更可怕的是，他们的经营性现金流已连续8个季度为负，平均每天都在烧掉近5000万人民币。更让人揪心的是地方机场的债务问题。前中国民航局金融专家王明在接受采访时爆料，
全国200多个支线机场中，至少70%都靠地方政府借债维持运营。保守估计，这些机场累计欠下的债务已超过4000亿元。现在地方债务管控收紧，这些机场的资金链随时可能断裂。飞机租赁市场的动荡更是给航空业带来了致命打击。据彭博社报道，中国航空公司共租赁了超过2000架飞机，年租金支出超过1000亿元。一位国际飞机租赁公司的高管透露，如果这种情况持续下去，我们不得不考虑收回飞机。德意志银行在最新的研报中警告说，如果中国航空业不能在2025年找到化解债务危机的方案，可能会出现史上最大规模的行业重组。目前，一份涉及航空业债务重组的计划已经摆上了决策层的案头，但在经济持续低迷的大环境下，这种输血式的救助能否真正解决问题，仍然是个未知数。